我是博博，今天呢想和大家分享的话题是 ChatGPT 来了，咱程序员会失业吗？这么一个话题。那这是 ChatGPT 这个话题的第二期啊。上一期我们聊了人工智能的认知和思考，这一期呢我们聊聊 ChatGPT 对程序员未来的影响。那这个也是咱比较关心的啊，毕竟这关乎着咱们的钱袋子和饭碗子嘛，对吧？我会分成淘汰、机遇和思考三个方面，结合我这些年踩过的坑啊，结合我自己的经验，和大家说说我的想法、我的看法啊，说的不一定准，大家自行分辨就好，好吧？插一句啊，想从事嵌入式开发迷茫的同学呢，可以关注我的动态或者视频上方贴士，加微叉进入我的会员交流，目前已经为很多同学成功服务了啊。OK， ChatGPT 来了，会不会淘汰程序员呢？我的答案是一定会啊，并且会随着时间的推移淘汰一大批程序员。但是说到这里大家不要担心啊，它也会提供更多的新的行业和更多的新的程序员的工作机会。首先啊，我想说的是大家不要恐慌，要冷静分析，就算没有 ChatGPT， 大量的程序员随着时间的推移该被淘汰的还是会被淘汰。咱不能把这些事儿都怪到大环境身上，都怪到这个时代变迁身上。那大环境多少它也沾点无辜。其实呢，大家要知道以前的工人下岗潮，或者是大家可以在网上看看我们整个的发展进程，一直随着大批人员，随着科技的发展啊，科技的进步被淘汰。我们搞嵌入式的，大量的在淘汰生产线上的工人，这些年特别有感触啊。那前几年我一朋友在地方，他的发小呢要弄个养殖场，从开始拿地投资建厂，就一直有村里的亲戚朋友呢登门，想将来在厂子里谋个差事啊，也挣两个。后来在这个朋友不断的调研探索中呢，就知道现在很多的养殖场呢都在使用各种传感器、摄像头等等进行自动化或者半自动化的养殖。他的厂子规模没有那么大，但是弄个半自动化啊，安装几个摄像头啊。装点传感器啊，也能大大的降低成本，提高效率。那一来二去呢，就联系到我，结果20多万就给他做下来了。原本啊，需要招7-8个工人，那这回呢，他媳妇儿和小舅子一家自己就干了。所以啊，有时候我们干嵌入式、干自动化这行啊，也是有点助纣为虐的那个感觉哈。那互联网、移动互联网这20年一直在淘汰大量的程序员。因为技术在不断的更新，框架和业务在不断的更新，节奏在加快。我们程序员啊，和其他工种也一样，它都是那种金字塔型的结构，底层赚钱不多的占大多数。那赚不到钱，在大城市各种挑费又高啊，肯定要想其他出路。有些人呢就回老家了，去干别的了；有些人就在当地原地去增加自己一些，比如说开发一些副业啊，等等等等。啊，反正就是大家走着走着呢，很多人就散了，包括我们嵌入式程序员也都一样。这里呢原因很复杂啊，有对嵌入式这个东西系统认知的问题，也有包括学艺不精啊、职业路线规划不清啊等等问题啊，需要我们梳理啊。那不管怎么样，很多程序员都会随着时间慢慢淘汰，或者没有其他办法就硬扛着呗啊，高不成低不就的。那我们再说新的机会啊，这里呢我跟大家砍个大山。从工业革命到现在，咱这都经历多少个大时代了？哪个大时代让咱歇着了？你可能被某个行业淘汰，但是你依然得想办法找个活干，对吧？哪怕就算你想摊个煎饼，你也不是天生就会的吧？那这个时候呢，很多人就会被迫学习新技能，学习新知识。活是有的是的，就看你愿不愿意干。每一次科技大爆发带来的都是那种生产力的井喷式提高。好活、好工种、好工作多的是，看你怎么选。任何一个时代的到来啊，都有人如临大敌，有人兴奋无比。哪怕是同一个办公室的两个程序员，对待一个时代的到来，可能得出的结论都不同啊。当然了，收获的结果和结局显然也就不同。那这是一个选择问题啊，你是选择开银行还是选择掏大粪，你得为你的人生做出选择。当然，这也反映出你的三观嘛啊。那未来电子嵌入式也好，互联网也好，肯定会出现更多更优质的岗位。原来您可能是一个码农，天天赚点辛苦钱，也不思进取，让你动脑就感觉像要了你亲命似的，是吧？
未来可能你想要活得更富足，就得动脑，和人工智能配合，共同创造出更高的价值。那最后我想说的是啊，任何一个新兴行业或者说新兴工种的出现，它都不是从无到有的啊，突然就冒出来那种大家闻所未闻的那种工种，而是基于旧行业旧职业的量变到质变而产生的，其中依然会用到旧行业的知识技能以及经验。如果大家要是了解自动化这个领域的发展史的话，就会很有这种感触。现在行业里的那些什么王总啊、李总啊，当年也都是配箱子配柜的小专业小能手，也都是天天选型摆弄继电器啊、空气开关的小王和小李啊。行里人更容易更新和升级，跟上这个时代啊。你比如原来卖电风扇、卖冰箱的，后来跟上时代，他就去卖空调了，其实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呢，大家还是要好好积累自己啊，弄清楚整个逻辑。那好啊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